对不起，小姐，您这个进口甘蔗渣也是假的。不可能，我男朋友这么有钱，他怎么可能送我假的？这里所有的甘蔗渣，只有这位小姐带的是真的。怎么可能啊？这是我前男友送的，可他是个没钱的穷小子。我男朋友特地从国外带回来的咖啡，你快尝尝。不要了。哎，浩辰，保安，这是我用进口甘蔗渣给你泡的水，很甜的，你快尝尝。那个，我还要赶回去工作，我先走了。王婉，你男朋友就给你喝这种东西？都纯口供的嘛，很甜，像他一样。那个，我去看看他。啊！这边有保安，面又脱了。什么嘛？我知道了。来了。王婉，我明天可能要去甘蔗市场兼职。我们不是说好去广西看甘蔗林的吗？出去玩太贵了，甘蔗市场说我用嘴榨汁给我3倍的价钱，等咱有钱再出去。明天是咱们的纪念日，答应我。算了，我知道了。现在这种进口的甘蔗渣很难找到的，如果您愿意出售的话。它很珍�贵吗？都要分手了，你嚼了100根甘蔗给他做的甘蔗渣。之前他一直跟我吃苦，我只想我走之后他能拿这个泡水更甜一点。甘蔗的甜冲不断生活的苦，我们分手吧。我好像把那个满嘴都是我的男孩弄丢了，我们走吧。